如果你的女儿准备和一个小混混私奔，你会怎么做呢？而如果你真的按照自己想的做了，那你觉得你的女儿又会做些什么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金。咱们今天要说的故事发生在美国俄勒冈州的梅德福市。这是一个坐落在俄勒冈州南部丘陵地带的城市，犯罪率比起美国的很多地方都要高一些。当地的警察早就已经习惯了处理各种报警电话。2017年10月2号早上6点45分，警方接到了一个自称是马基的女人打来的报警电话。她当时语气急促，声音里满是恐慌。她说，我的前夫亚伦和大女儿艾丽不见了，我的2个小女儿刚刚跑到我的家里，说家里面到处都是血。马基和亚伦曾经有过一段不太顺利的婚姻，他们一共有3个女儿，大女儿艾丽马上就要初中毕业了，二女儿希拉才刚上初中，而年纪最小的奥利维亚才刚上小学。2个人离婚之后，为了3个女儿，关系逐渐缓和了一些，2个人轮流照顾孩子。案发的前一晚，3个女儿全都住在亚伦家里。可是第二天早上6点半左右的时候，希拉却带着妹妹奥利维亚突然来到了妈妈家的门前。他们小脸煞白，焦急地敲着房门，嘴里边反复念叨着说爸爸不见了，姐姐也不见了，家里面全都是血。2个小姑娘说，前一晚睡觉之前，姐姐艾丽还跟他们道了别，说希望有一天还能再见到他们。当时他们并没有多想，可是到了后半夜，一阵剧烈的噪音把他们2个吵醒了。那里面有爸爸的怒骂声，也有玻璃被打碎的声音，还有重物被拖拽的声音。透过窗户，他们好像看到了2个模糊的人影在外面走动，但是2个小女孩都被吓坏了，只能抱在一起互相壮胆。好在那阵噪音只持续了短短的一段时间，2个小姑娘很快就又睡过去了。直到第二天早上醒过来，他们才发现家里面已经是一片狼藉了。爸爸昨晚睡过的沙发周围全都是血迹，而他们的姐姐和爸爸却不知道去了哪儿。警方火速地赶到了亚伦家里，推开房门的那一刻，连经验最丰富的老警员都被吓了一跳。客厅的墙上、沙发周围溅满了暗红色的血迹。经过法医鉴定，这些血迹应该是高冲击力喷溅造成的，这也就意味着受害者曾经遭到了猛烈的攻击。而从客厅到车库的这段距离，有一条清晰可见的拖拽血痕。亚伦的车子也不见了。幸运的是，邻居家的监控拍到了一些关键画面。亚伦的车子在凌晨驶出了小区，但是由于监控的拍摄角度有限，看不清楚车子里坐的到底是谁。警方立刻发布了协查通告，全程搜索这辆车子的下落。在调查过程中，二女儿希拉提供了一个很重要的线索。她说，那天姐妹2个人在窗外看到的2个身影里，其中有一个是姐姐艾丽的男朋友加文·麦克法兰。这个叫做加文的小子，案发当年是19岁，比艾丽大4岁，高中还没念完就不上学了。在当地还有一个小小的外号叫做特伦奇。他本人没有什么正经工作，靠在餐厅里打零工勉强糊口。案发前的那段时间里，加文已经被自个儿的继父赶出家门了，他只能在各种朋友家里蹭吃蹭喝，活得浑浑噩噩。然而在当时的艾丽眼里，这个满口都是脏话的小混混却是整个镇子上最帅的人。艾丽原本是一个很优秀的女孩，学习成绩也还不错，甚至还加入了俄勒冈州南部的青年交响乐团。但是父母离婚的事情让她变得特别叛逆，和加文交往成为了艾丽反抗家庭的唯一一种方式。而作为一名父亲的亚伦，虽然在当地是出了名的老好人，但是在他发现自个儿家的白菜被猪拱了以后，则开始坚决地反对自己家的女儿和这个叫做加文的家伙来往。他甚至多次警告过加文离自个儿的女儿远一点，否则的话就打断他的腿。警方后来还了解到，这个叫做加文的小混混还有一个形影不离的朋友，叫做拉塞尔·琼斯。想想也能猜出来，能跟加文混在一块的肯定也不是什么好人。这个拉塞尔从小患有自闭症和躁动症，常年居无定所。2015年的时候，拉塞尔因为当街猥亵女生被判了缓刑和市区服务。但诡异的是，拉塞尔却在自个儿的社交平台上给自个儿打造了一个正义使者的形象，并且声称要成立一个保护组织，专门帮助那些离家出走的少年和家暴受害者，甚至还想组建一支敢死队为这些人报仇。他的社交账号里虽然全都是和各种枪支还有武器的合影，
但是吧，这个人说话却总是颠三倒四，着三不着两，可能脑子多少也有点问题，所以让人觉得总是琢磨不透。当地警方在结合了希拉的证词和监控录像以后，认为嘉文和拉塞尔有重大的作案嫌疑。他们通过手机定位很快就找到了嘉文的位置，而更让警方感到意外的是，马吉报警之后还不到4个小时，就有人在路边发现了亚伦的汽车。当时这辆车子的车底还在滴着血，引擎盖上的余温也未散尽，显然才刚停下没多久。警方立刻对周围5公里的范围内展开搜索。当天上午11点左右，警员们在路边看到了3个悠闲散步的身影，那3个人正是艾丽、嘉文还有拉塞尔。他们看起来毫无异样，仿佛只是自己开车出来兜兜风而已，完全不像是刚刚犯下命案的凶手。警方立刻把这3个人带回了警局，开始分开审讯。而这场审讯也成为了一场荒诞的罗生门，因为他们每个人都在撒谎，而且每个人都想把锅甩给其他人。首先被审讯的是艾丽，面对警员的提问，这个连初中还没毕业的小姑娘显得异常冷静，说假话都不带打草稿的。当警员问她你是不是艾丽的时候，她毫不犹豫地说我不是，我甚至都不知道你们为什么要拘留我。警员提起家里的血迹和他失踪的父亲时，他更是显得一脸无辜，说自己什么都不知道，昨天晚上离开家的时候一切还都好好的。然而当审讯的警员告诉他你爸爸的尸体已经被我们找到了的时候，艾丽的态度则突然发生了180度的大转变。他立刻把矛头指向了拉塞尔，说这一切都是他干的。而拉塞尔在审讯室里的表现基本上和他在社交媒体上发的那些视频一般无二，说话总是着三不着两，不知道是他脑子真的不清楚还是故意装傻。最终在警员的追问之下，拉塞尔还是松了口。他说自个儿之所以会参与其中，是因为艾丽曾经告诉他说他的爸爸一直在虐待自己。他说自个儿原本只是计划把亚伦绑到郊区的一棵树上，好好教训他一顿，让他再也不敢欺负家里人。可是没想到嘉文竟然下手那么重。他后来还主动带领警方去30公里外的一处山坡下面找到了亚伦的尸体。亚伦的尸体当时被一张绿色的防水布裹着，身上有很多处钝器击打的伤痕。拉塞尔坚称自己全程都只是在屋外等着，而在进屋之前他还特意嘱咐了嘉文，说只要打断几根肋骨就可以了，千万别把人弄死。而最后一个被带进审讯室里的正是艾丽的男朋友嘉文·麦克法兰。这个19岁的小混混从一开始就把自己打造成了一个受害者的形象。他告诉审讯的警员说艾丽的父亲亚伦一直在威胁他，还曾经拿枪指着过他的脑门，威胁他和艾丽分手。可是后来艾丽却说自己怀孕了，而且一直在被亚伦虐待，是艾丽逼着自己杀了亚伦。他承认自己的确是拿着棒球棒闯进了亚伦家里，并且趁着亚伦在沙发上熟睡的时候反复地击打了亚伦的头部，直到他不再动弹为止。但是嘉文也强调说这一切都是艾丽策划的，他一直在和自己说自己不想再见到爸爸了，必须得让他死掉。3个嫌疑人的证词互相矛盾，每个人都在推卸自己的责任，但是警方知道谎言始终是掩盖不了真相的。他们在嘉文和拉塞尔的住处搜到了很多关键的证据，就比如亚伦家的户型图，还有2份详细的作案计划，包括 A 计划和 B 计划。另外他们还制定了一份杀完人以后要怎么搬到加州安顿下来的物料清单。更主要的是，警方在恢复了艾丽和嘉文的短信记录以后，里面的内容更是让人不寒而栗，而他们2个人之间的对话内容足以证明艾丽才是这起谋杀案的主谋。根据警方后来的深入调查，结果显示艾丽的2个妹妹从来没有见过爸爸虐待姐姐，而亚伦的亲朋好友也表示亚伦是一个非常温柔的父亲，不可能做出这种事情。虽然警方在沃尔玛的消费记录中的确发现艾丽曾经买过一只验孕棒，但是后来在经过检查的时候，他们发现艾丽本人并没有怀孕。至此为止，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了一个令人心碎的真相：艾丽为了能和嘉文自由交往，编造了一个自个儿被虐待并且怀孕的谎言。她鼓动嘉文杀害了自己的亲生父亲，还拉上了心智不全的拉塞尔帮忙处理尸体。2019年1月，这起轰动了全镇的谋杀案迎来了判决结果。艾丽本人虽然未到法定年龄，但是因为情节特别恶劣，所以呢被以成人的身份起诉了。他承认了共谋谋杀的罪名，
但是却依然坚称说是父亲虐待了自己。他最终被判处了25年的监禁，出狱的时候大概也就是40岁左右。而艾丽的男朋友嘉文作为案件的主要实施者，同样承认了谋杀的罪名，最终被判处了终身监禁，25年不得假释。这个冲动的混混为了一段激情的恋情，不但亲手结束了一个无辜者的生命，同时也毁掉了自己的人生。至于那个看起来不太聪明的拉塞尔，最终因为共谋谋杀的罪名被判处了15年监禁。或许这个脑子不太灵光的家伙当时是真的想保护艾丽，又或许他只是想给自己找一个借口证明自己的价值而已。然而他的行为最终让他为自己的荒诞付出了代价。整个案件虽然尘埃落定，但是留给人们的思考却从未停止。亚伦作为一个善良的父亲，他只不过是想保护自个儿的女儿不受那些坏蛋的伤害，但是却惨遭亲生女儿的毒手。至于艾丽，她原本是一个前途光明的少女，但是最后却变得如此冷血。是父母离婚后的影响让艾丽对爱情有了一种畸形的追求，还是说她本身就潜藏着一种反社会的人格？而这一切没有人能给出确切答案。我们只知道在监狱里的艾丽并没有放弃学习，她先后获得了心理学和司法学2个硕士学位。有的人说这是她在忏悔，也有的人说这只不过是她操纵人心的另外一种方式。毕竟一个初中还没有毕业就能冷静策划谋杀案，并且编造出无数谎言的女孩，她的内心世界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复杂黑暗得多。